是哲伟。那我跟大家分享的专案是资料申请小帮手。那基本上，小帮手这个专案其实还是回到我们要申请公部门的资料。那例如说，我们要申请公证这一趟，或者是我们写公文去询问。所以其实管道是比较多元的。那正好，至少在台湾目前的 Data 的平台上面有提供这样的功能，也就是说，你可以在 Data平台上面去提问说，目前平台没有这个资料，那我想要这个资料，那相关的机关会来回复你说他怎么想这件事情。所以对照其他国家的一些 Open Data 来说，我们的这个功能是比较进步的，或者说比较活跃活络的。那在这个基础上，如果我们真的去看的话，除了一些问答的内容之外，其实有些机关没有来回复。那可能超过半年以上，或甚至到一年以上。那有一些机关的回复，他说他要再研究，然后就没有下文了。也就是他里面虽然回复率不算低，但是在回复的内容上，能不能让资料申请者了解到，现在机关在考量的事情是什么，或者理由是什么？所以这部分好像还没有人去做一个整理跟梳理。那我们这个专案其实主要就是针对这个一问一答的这些文字内容上，到底实际上如果我们用统计的角度，有多少比例是同意开放，有多少比例是不同意开放？那不同意里面又用什么理由为最多？就是大家用人工的方法去看每一则的提问跟回复。例如说，画面上看到这个是询问司法院大法官释宪资料库，这其实已经是一个数位化的资料库，但是申请者他希望拿到，例如说 raw data 或者比较完整的资料。那机关的回复就说，他目前没有办法提供给你，因为他没有资料，或者说他没办法马上给你，所以他的回答有提到他要编列经费来做这件事情，那基本上就停在这边了，因为我也不晓得他编了没，或者他的状态是怎么样。所以我们目前很初步的先看大概将近600笔的资料之后，这样的一问一答其实可以说它接近一半的比例是比较是还没有回复加上不同意提供。那如果我们把还没有回复的资料先扣掉的话，基本上过半将近60%是不同意提供，所以里面当然还它还在说明说，是因为什么样的法令或者因为什么样的理由。那这些理由我们再统计一下，没有该资料就是特别是叫做尚未收集或会诊的话，这个理由是比较多的。那第二个理由，我也不晓得这叫理由，就是他说他要研究跟商议，就是需要研议。基本上这个可能就不是一个很明确的答复，因为他还是没有讲出他实质上的一个评估结果。那第三名之后，大概比较常见的，像担心这个资料的品质，也担心外界会误用这个资料。或者是说，如果不是这个资料所有的机关等等等，那这些理由，当然都还可以再进一步去看这个，要怎么样跟机关来沟通。所以我们目前盘点大概将近25个理由，那有一些理由现在这个回复的数量是比较少，也比较特殊。那我们在年月初的时候有办一个工作坊，也让一些社群的朋友跟我们补充一下，像刚才那25个理由是不是足够，或者说，他们遇到这些情况，他们要怎么样再去行动，或再去争取一些资料开放的一个机会？那所以回到这个专案，我们就是同步在把大家一些愿意分享的经验汇整之后，我们会建立一个网页。那这个网页会告诉大家，刚才我们刚才只有评估这500笔嘛，所以其实基本上现在我们手上是将近2500笔的资料。那这2500笔就是每一个申请者问一个机关，这样子就算一笔。所以这2500笔的评估，我们最后会整理一个比较概况性的资料图表。那也希望去协助一些朋友说，如果他今天要做资料申请，怎么样发问比较会有一个好的回应？例如说，你在发问的时候，你就要写出，如果你不同意提供给我的话，你要说明理由。一般的申请者可能不会想到这么多，但如果有加上这一句的话，在机关的回复上，他当然就有一些义务，就是要回答你明确的理由。那对于另外一个角色也比较关键，就是各部会的资料开放的咨询委员。那有些文书委员他其实是蛮辛苦的，要阅读很多大量的申诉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可以帮他做一点小小的功课，然后让他在跟部会开会的时候更可以针对症结点来做讨论。那我们在6月6号的时候会开始基于前面的一些议题内容来形成这个网站的初步架构。
这是一个公开的工作坊，也可以欢迎大家来参加。好，谢谢。